终于有一个可以居住的地方了，虽然有些破。再也不用担心摔倒了。老鼠也有个温暖的家。窗不漏风了。空调真好用。电暖气安全又暖和。宝宝有了新衣服开心极了。新衣服真暖和。垫子软软的。爸爸会保护妈妈和宝宝。也能住个好地方了。